大家好，买了一个二手的显微镜，这是一个修手机的师傅啊，因为改行了，所以说把这个显微镜卖给了我。他要了700块钱，经过讲价啊，最终以650元的价格成交。据说这个显微镜呢，是他花了2000多买的，可以用这个眼睛直接看，然后也可以通过电脑来看。这个接口啊还挺多，有这个 HDMI、USB， 另一侧呢还可以插这个 TF 卡。这个多少倍的好像是没记住，一会儿呢给大家看一下效果啊。这个呢就是正常情况下的电路板，一会儿我把它放到这个显微镜下，然后咱们来看一下啊。现在呢就是在显微镜下，然后所看到的效果，看一下还能不能放大了。这个好像是光线不太好了，大家觉得效果怎么样？这个是电烙铁的烙铁头。大家说效果怎么样？